第六个活动，脚趾碰脚尖步行。侧身站在台柜旁，靠台柜的手扶着台柜，向前走，脚跟要碰到另一只脚的脚尖，走三到五步，然后向后走，脚尖要碰到另一只脚的脚跟，重复两到三次。太容易，慢慢的增加次数，直到十五次。慢慢的少扶台柜。你现在感觉怎样？如果你感觉好，而且想做多点，那么继续吧。